小嘴巴，棉花糖是爱笑娃娃，少女心爱美丽辣妈，拌嘴吵架一起玩耍，善良美丽哦温柔顾家，心灵手巧云朵妈妈，有时爱贪玩，但乐于助人，爱心泛滥，爱美爱打扮，小小个子正义勇敢。棉花糖和云朵妈妈，一对可爱的母女俩，是家人也是好朋友，快快乐乐一起长大。棉花糖和云朵妈妈，相互学习，相互陪伴，每天都有幸福笑脸，一对可爱的母女俩。就是每一个你我他，棉花糖和云朵妈妈。香极了的茶。爸妈，快尝尝今年的新茶。云朵沏的功夫茶真好喝。功夫茶，不会功夫能倒茶吗？棉花糖啊，倒茶不需要功夫。那我也要给爷爷奶奶倒茶。哎，不行不行，小孩子可不能动开水。云朵妈妈一定是怕我沏的茶太好喝，超过她。今天的西红柿可真新鲜呀！哈哈。那可不，哎，这可是我今早刚进的。这个好，来拿这个。传统功窑制正宗凉茶，消暑又解渴。凉茶不是开水。这下妈妈没理由不让我学倒茶了吧？哎，嘿嘿，哎，嘿嘿嘿嘿。哇，行云流水。好，再来一个。过奖！哎，大家快来喝凉茶吧！董叔叔，您倒茶的本领真是太帅了，我也想试试，可以吗？好啊，那你试试。谢谢董叔叔。哈哈，我现在要给大家倒凉茶了。哎，小棉花糖啊，稳住啊！哎，开水茶碗丢。哎呦，我可不想用凉茶洗头啊！董二哥的饭店在干什么呢？这么热闹。棉花糖。棉花糖，你为什么非要捣乱呢？你看看，弄得人家董二哥的店门口满地是水，妈妈的衣服呀也被茶水淋湿了。云朵妈妈，我不是捣乱，爷爷奶奶喜欢喝茶，我也想让爷爷奶奶喝上我倒的茶，他们一定会很高兴的。哦，原来你也是想尽孝心呀，妈妈误会你了。棉花糖，你看看妈妈给你买了什么礼物？什么？这是儿童版的小长嘴壶，董二哥的那个太大了，你拿不动的。想要倒凉茶，就用这个小的练习吧。太好了！嘿，太好了，我一定会好好练习的。啦啦啦啦！啊！哎，有进步，继续练习。云朵妈妈，这次我保证可以倒好茶，一滴水也不洒出来。好，妈妈相信你。咦
棉花糖准备的敬老茶，爷爷奶奶一定爱喝。暴舞9天，蜻蜓点水，半弹琵琶。哎呦，我大孙女厉害呀！爷爷奶奶请喝茶，不烫嘴，放心喝。好。爷爷奶奶，我倒的凉茶好喝吗？好喝，太好喝了。哦，云朵妈妈，您听到了吗？爷爷奶奶爱喝我倒的茶。好棒啊！这和你的练习是分不开的。老太婆，这凉茶太凉了，我的牙疼。哎呦，我肚子也不舒服，可咱们不能辜负了孙女的一片心意呀。哎，就是。爷爷奶奶爱喝我倒的凉茶，就多喝几杯哟。好。吵吵闹闹好朋友。这个就是我的宝贝1号。哇，这也太好看了吧！给我戴戴吧。这真是世界上最好看的珠链了。快还给我吧！别这么小气嘛，我走的时候会还给你的。万一你忘了呢？我的手链！怎么了，米花？哎，别拉我，我跟你去就是了。都怪小苹果，把我的手链扯断了。我不是故意的。再说，你要是不跟我抢，也不会断呀。跟你做朋友真是我的失败。棉花糖，不可以这样跟朋友说话的。那我不说话可以了吧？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没事，妈妈知道的。棉花糖真是太不像话了，我回去一定会好好批评他的。小孩子吵吵闹闹很正常，他们很快就会好的，我们就别参与了。那怎么能行？如果不管，他越来越过分就麻烦了。棉花糖，你干什么呢？算账。啊？算什么账？算我和小苹果的账。这是小苹果送给我的，这也是他送我的，这也是，还有这个。我要把小苹果送我的礼物都还给他，以后再也不和他好了。这不至于吧？他可是你最好的朋友，你为什么不能原谅他呢？就是不原谅。那这样吧，如果3天后你还不原谅他，再把箱子给他，好不好呀？好。我得想个办法，让他们尽快和好才行。你们来了，快来帮忙做蛋糕，今天订单特别多。棉花糖，快去洗手，我们一起来帮忙。昨晚呀，我劝了一晚上，他还是没有想明白，真是没办法。没关系，很快就会好的，小孩子嘛。妈妈，红色的奶油没有了。知道了，我来帮你。红橙黄绿青蓝，就差一个紫色了。最后一条紫色，你来吧。没问题，保证完成任务。糟糕！这是我最喜欢的衣服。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没关系，棉花糖，我知道你不是故意的。没关系，回家洗一下就好了。棉花糖，你还不原谅小苹果吗？你弄脏了人家的衣服，人家可是马上就原谅你了。
我要气球。小朋友，你要什么颜色的？红色的，给。谢谢。等等，这孩子又要干嘛？给。棉花糖，你不是喜欢红色的吗？那你干嘛又去要了一个黄色的呢？我有用呗。棉花糖，你也遇到发气球的人偶了吗？我给你要了个红色的。我给你要了个黄色的。原来你要黄色的气球是给小苹果的呀。既然你们和好了，那我有礼物送给你们。一人一条。谢谢妈妈。你们不吵架了，还要继续当好朋友哦。谁说吵吵闹闹就不能是好朋友了呢？瞧，我就说没事儿吧。是啊，害我紧张半天。